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谢老板。这一期视频呢是做了一个 Mac 基斯台灯的一期视频。这期视频呢其实有很多视频没有在里边呈现出来，主要原因呢因为花的时间太长了。第一呢就是买的这个台灯呢它的电源是坏的，所以我就把它给全部重新移植了一个新的台灯的一个主板。就是把它的台灯的这一块部分电源部分呢全部重新移植了一下，现在呢底壳还没上，然后简简单单的用了一个原装的一个光驱去做系统。这个台灯呢主要呢是维修了它的一个电源，然后给它打了一个硅脂，它的原来那个散热硅脂呢已经全部是干涩了，所以没法再去用，然后再清理一下内部的一些灰尘，现在呢特别的白。然后再看一下一个侧面的一个样子啊，非常的一个漂亮。它呢支持是这边呢是180度啊，这边上下呢就没有多少了，也就相当于一个70-80度的一个样子吧。然后再看一下差不多一个整体的外观样子啊。整体外观样子只能说是一个7-8成新吧，不是说非常新的一个样子。因为这个台灯呢，现在是市面上的价格就是1起步的，然后想要找到成色好呢，都是2起步的，所以特别贵。但是这个电脑呢，大多数人买回去都会用来改装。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看看我以前做的那个视频。我以前呢做了一台 Mac 基斯呢，是台灯呢是做了个改装。但是呢，我今天呢又收了一台回来。简单来说，想体验一下它原汁原味的一个状态啊。现在呢，我是在给它做了一个系统，这个系统呢是用的 macOS 10系统。这个10系统呢，怎么说呢？简简单单的来说一句，就是啥都干不了，只能开个机听个歌，或者说用个 CD 看看视频什么之类的。当然，你想要它附带任何工作的话，就比较困难了。那么都是用了刻录的一个光驱来去做个系统。这个系统盘呢分4张啊，现在已经安装到第2张了，所以总的来说呢，安装进度呢算是比较慢的。但是反过来说，如果相比而言，现在的一个Mac 电脑操作系统的话，一装的话有可能需要个2个小时或者3个小时。但是这个呢也差不多吧，因为这个不需要联网，所以直接用光驱来安装。其他电脑呢就是要联网，然后网上下载一个安装包，然后再去安装。这个呢是从它的一个光驱内部光驱直接读写，然后读写完了以后再去写入，再去安装。待会儿再讲讲这台电脑令我着迷的地方。好，这个就是让我比较，就是说最爽的一个东西了，就是说，这个嘴巴啊，这个嘴巴呢是我最开心的、最喜欢用的一个东西啊。怎么说呢？做系统的时候需要用这个嘴巴来吃进去，吃这个光盘啊。然后现在是吃第3张光盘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样子啊。这个就是光驱吃进去的一个状态啊，非常的一个性感，非常的一个漂亮啊。这个怎么说呢？在吉士那个年代里边，除了 Cube 是吸入式的，然后其他呢都是一个打开的一个样子。但是打开的一个样子呢，Mac 吉士或者吉森呢，老实说没这么性感。但是这个打开的样子就不太一样了，就跟吐舌头一样的一个样子，把它给吐出来了，然后就又优雅的把这个舌头给关上去啊。整体其实怎么说呢，就做了一个下巴吧，把它给吐舌头的一个样子给吐出来了啊。然后再看一下啊，现在已经是第2次给它给它换了一个硬盘，换了一个光驱啊。现在装的是所有这个驱动。等驱动打完了以后，我们就开始看一次第1次开机做完系统的一个状态啊。第1次做完系统的一个状态是非常漂亮的啊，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X 的标志啊。等做完以后大家就知道了啊。好，现在换第4张最后一张光盘，然后换完第4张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最后
尝试的开机一次了啊。非常优雅的一个吞吐方式，非常漂亮啊！在验证第4张光盘以后呢，我就基本上装完了，还有4分钟。好，验证正确，然后就继续给它装完。它剩下来呢，都是一些什么打印机驱动啊，什么语言啊、声音啊什么之类，或者说文字啊。其实打印机驱动呢，很多呢都已经就是说不用这些打印机了，所以装不装又无所谓。但呢，它的一个整个系统包呢又没办法去把它给取消掉，所以只能把它给全部装完，然后让我去正常的去开机正常使用啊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全部装完了啊，我们点一个关闭。好，优雅的吐出一个光盘，然后它就要来一次第1次的一个开机啊，开机画面就会非常漂亮，大家可以静静的去等待它。现在时间啊，都已经快晚上10点啊。非常漂亮一个叉啊，这个叉子非常漂亮啊。OK， Tiger 10。好了，这样呢，我的一个 iMac 呢，终于给做完了，关机回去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一个原生的一个桌面啊 ，macOS 10，紫色的蟹老板，然后它的声音。好了，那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。我们终于把这台电脑给做完了一个系统，然后整体的样式呢还算是比较漂亮。OK， 那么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忘记更重要的一件事情，这台电脑呢，自从修完到装好系统，还没给大家看一下这台电脑的一个配置。电脑配置也是蛮重要的，我们看一下这台电脑的一个配置啊，顺便看一下这台电脑的一个开机系统的一个速度啊。老实说，买回来应该是一个盲盒吧，所以没有系统或者说内存或者说 WiFi 这个可言的啊，全部是靠运气给捡回来，看看到底运气怎么样啊。这把运气感觉还算是勉强吧。这个键盘是后配的，不是原装的，只有这个电脑才是后面自己装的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关于本机啊。老实说，开机时间的话不长也不慢吧。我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安装一个电池，所以导致它开机又调时间啊。关于本机啊，本机是800赫兹的一个 CPU，500G 的一个内存还算不错吧，算是比较大的啊。然后再看一下啊，我给它刚刚装了一张 WiFi 卡，蓝牙没有啊 ，WiFi 有的啊。电源是交流 ，AirPort 啊，装了一张 WiFi 卡啊。美国的9.25已关闭，那我们打开。
检测好的，激活自动，网络状态 Output 自动，现在应用。好，那我们的 WiFi 就打开了，我们试一下。打开以后没有网络，不应该啊，首选网络，添加，还是信号没有吗？好了，没有网络，看来那个插口没插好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内存，内存是256加256，显卡啊，显卡是英伟达的32GB，非常的一个厉害。光驱呢是支持刻录的啊，2048KB，然后再找一下它的一个硬件啊。它的一个硬盘，音频内建，音频，看一下它的硬盘啊，它的硬盘是72GB 的一张，72GB 的一张，72GB 的一张硬盘，而且还特别大啊，光驱是东芝的。那么基本上其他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可讲了啊。OK， 那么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